录影的动作的同时要注意一点，稳定是摄录影的一个必要条件。好、哦，游稳走遍天下，不稳寸步难行。好、哦，古话有云，大家要牢记。好、哦，那怎么说它的稳定度呢？随身加一个这个手把，这个手把，这手把做啥用呢？我们一般来讲，摄录影在拍摄上来讲，都只能做到两点支撑。所谓两点支撑就是这样子拍，其实它有上下力，还有这个力。那如果说你要做到很好的支撑，啊，保护相机优先，啊，抓住这里，再来手，看好，那就这样子接上去，利用眼睛，眼睛一点支撑，右手第二点支撑，左手第三点支撑，轴第四点，右手第五点，这个五点支撑把一旦搭进去之后，配合呼吸的节奏。你的油压云台在腰上面、哦、如果会抖麻烦你看医生、哦、如果不会抖那代表你有抓到诀窍。再来又有了这个这只眼睛在进行拍摄的工作上的时候，第一个你的对焦精准度非常的高。再来呢你也可以透过这样子进行对焦的拍摄跟变焦的拍摄，记得姿势一定要对，拍得好不好没有关系，姿势要先漂亮。好，那透过这个眼杯，它加了这个点的支撑哈、哦，把我们平常里头都忽略掉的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力，前后力我们都没办法克服。为什么它是悬空的状态下，你在拍的时候前后力就会造成影像上的不稳定。你抓得再稳，前后力没有克服就糟了。所以前后力透过这个眼杯，哦，适当的姿势操作，那跟稳定器啊，你是要看。出来的画面就能够达到你想要的效果。基本上它除了太阳下遮阳之外呢，还有直接哈、哦、直接关紧窗，老花眼调节，再来稳定支撑用，这么多的功能告诉大家一个小美感，谢谢。